子现在位置就在台东知本温泉这一边呢，可以看到我右手边这个方向就是这个知本溪的部分了。水势凶猛湍急，杜苏芮带来大豪雨，台东各地做足了防台准备。太麻里的三河海堤这一边，可以看到这里其实是蛮多村民会出海捕鱼的地方。发布路上警报的时候，就会在路口这边实施木板的封设，防止浪会打上来我们的这上面。豪雨不断，不止渔村村落，连有最美火车站之称的多良车站都出现了落石坍方，观光区也已经封阻了居民以外的人进入。其实你看这个水啊，从上面这样子顺着流下来，其实对于我们人要走上去，都会有非常大的一个难度。狂风暴雨让多良车站俨然成了另类瀑布。根据气象局资料，台东花莲都已经达到大豪雨的标准，而东部单日累积雨量最大的是花莲县秀林乡，截至26号下午已经有238毫米，宜兰大同雨量达到200毫米，台东海端乡下马侧站也累积了176.5毫米。目前台东县政府他们的应变中心已经是1级开设了，台东也已经宣布7月27号全面停班停课，也请民众务必在家做好防台准备。环宇新闻在台东的综合报道。最具爆点的政治内幕，攸关荷包的财经动态，解析社会万象，探讨国际大事。周一到周五晚间10点，请锁定环宇一把抓。